我也看到啊，有的媒体呢，就布林肯国务卿在访问亚洲国家的时候发表的相关言论。我想指出的是啊，美方一方面渲染鼓吹所谓的中国威胁，一方面又表示无意同中国冲突，这种自相矛盾的做法，同中美元首会晤的精神不符，也难以得到地区国家的认同。如果美方真像其声称的那样，要为亚太地区和平发展发挥建设性作用的话，就应当切实尊重以东盟为中心的区域合作架构，而不是以意识形态划线、拼凑小圈子、挑动集团对抗。就应当尊重中国和东盟国家共同维护南海和平稳定的努力，而不是频繁派舰机到南海炫耀武力、挑衅滋事。就应当做地区对话与合作的促进者，而不是挑拨地区国家关系、破坏地区团结合作的搅局者。美方挑动分裂隔阂、煽动对立对抗的做法，在世界上不受欢迎，在亚太地区更加行不通。